各位伙伴，大家好！现在已经进入10月末，这天气一凉啊，其实有孩子的家庭特别担心孩子感冒，因为感冒虽然发烧怕冷，但是一旦感冒的症状消失以后，那随下来就是咳嗽，有的上呼吸道感染严重的可能就拖成肺炎了。那么不仅耽误上学，而且好久不好一到晚上就揪心的咳嗽，家长就特别无奈。那么这个深秋或者冬天的这种感冒咳嗽，引发了这个问题，总也治不好这是到底什么原因？实际上深秋和冬天的这种感冒基本都是受外风寒造成的。风寒感冒你即使不治疗它别看发烧怕冷浑身肌肉疼，它7天呢，这个感冒症状也基本都过去了。感冒的症状虽然过去了但感冒带来的并发症并不会过去，所以接下来就是基本上有的还发烧发低烧怕风，有的感觉一呼气就感觉这气特别烫咳嗽流鼻涕吐痰，有的呢口渴，还有那总冒虚汗，上医院一检查呢上呼吸道感染不管什么原因，你是病毒还是细菌还是支原体衣原体，反正是什么咳嗽总也不好白天咳晚上咳，影响上学，身体状况也不好。就一个感冒可能7天就结束了，但引发的这个并发症咳嗽发烧可能持续1个月。那有什么方法解决这个问题呢？实际上一旦得感冒了以后我建议感冒先别拖你比如说你感冒了，你比如冻住了，冻住首先怕冷就感觉身特别尤其怕冷，超过正常人那种怕冷，那这已经受外邪了，受寒邪。受寒邪初期的时候不明显所以当天必须得马上做出反应。最简单的方法呢，比如说治疗吃感冒软胶囊，或者是风寒感冒颗粒。吃这个药的同时，我认为应该吃金匮肾气丸配合。为啥呢？人体胃气在抵抗寒邪的时候遭遇受阻，说明体内的阳气不足，体内阳气的最根本还是在肾阳。那你吃点金匮肾气丸补补肾中的阳气，有附子嘛扶一下阳气，同时用感冒软胶囊和清热感冒颗粒把这个寒邪逼出去，感冒当天就能好。但是有的人呢可能不会吃这个吃不明白，度过了当天，一般度过了当天，第二天再治的时候就比较难但也不是没有办法生活中比如说我们可以就满剂量就是按桂枝汤的标准剂量，把桂枝汤可以熬出来，比如加金芥30克，可以加点四附子可以加点四附子，然后把这汤喝下去，那么也能见效也能见效。但如果你错过这个时机，时间比较长了，感冒的症状都结束了，它带来的就是并发症。这个并发症就是咳嗽咳嗽，然后这个也有的怕冷还冒微汗有的时候严重都会喘，痰多嗓子有时候疼，有的鼻梁血流肿了。到这个地步的时候，你再用感冒的方子治就不好使，因为我们一旦被寒气给寒邪侵袭住得感冒，它早期是表症，在表症的时候，感冒软胶囊桂枝汤风寒感冒颗粒这些东西都可以解决的。但一旦超过了7天，这个寒邪入里入里耳化热，形成肺热，那么这就不好使了那个方就不好使了。这种情况下呢，我们说邪热壅肺，我们治疗的方法要辛凉宣泄清肺平喘，用的方呢是张仲景的麻杏石甘汤。这个方呢治疗我们感冒尤其风寒感冒，治疗这种咳嗽经常欠炎不好，上呼吸道感染和肺炎，效果是出奇的好基本上2-3副立竿见影也不超过7副，这个病彻底好。所以一旦感冒以后，我们第一时间一定第一时间。那有的人说，哎呀，那我就得感冒的时候晚上9点才知道，药店里都关了，我家里也没有买不到这些药，也没准备，那怎么办？
那想把这寒邪驱出去，来不及了。你看家里头有一些食材也可以啊，比如说呢大葱啊，葱白就是那种大粗的比较粗的葱啊。我们东北这块的粗比较粗，就跟大拇指那么粗。我看好像是，然后有一次见到一个南方人，他看到我们东北的葱，他非常惊讶，这葱怎么会这么粗？这是葱吗？啊，说他们的葱特别细啊，一定用这种比较粗的葱，然后把葱白切成一大段，然后切点生姜啊，把这个切碎碎的，然后放锅里煮。同时呢，我们找一个西红柿，如果实在没有西红柿的话呢，切一小黄瓜也行，把这黄瓜切碎，一定很碎。先煮大葱和生姜，把它煮出味来啊，煮出新姜和葱的味道以后，开锅了，然后马上把这个西红柿切碎的西红柿倒到锅里去，倒锅里头啊，就几秒钟啊，查1、2、3就可以，不要太长时间，然后就拿出来喝这个汤，就一大碗全喝下去，然后捂个厚厚的被子，只要汗出来，你这感冒就好了。但如果你这个都错过了啊，我就引发咳嗽了，发烧咳嗽，然后上呼吸道都感染了，那就都来不及了。你就用这个张仲景的麻杏丝甘汤。这麻杏丝甘汤啊，按张仲景这个剂量啊，比如麻黄4两，如果按柯雪帆教授的剂量呢，1两等于15克，那4两大概多少？60克。麻黄又60克，药店都不敢给你抓啊。那么参照李国栋先生经方家他的剂量，他认为是9克也可以，那我们就用9克的剂量。但有人说那用1两按1000来算，按3克呢，我觉得那有点太少了啊，这剂量不到位。所以这个呢，我们看啊，用麻黄36克，杏仁15克，炙甘草18克，生石膏60克，葶苈子9克，全瓜露10克。如果嗓子干，可以加芦根30，知母12。如果表邪偏重啊，无汗而见恶寒，我们加解表之品，加金芥30，淡豆豉24，痰多加川贝母15，黄芩10克。如果便秘，加紫菀90。我们来看这个方子，麻黄啊剂量不小啊，但没有生石膏大啊。麻黄在这里是主要解表散邪，麻黄是走表的啊。那为什么这个人他会有发烧咳嗽呢？啊，有热，体内有热，要用生石膏来清热。生石膏本身入胃和肺啊，所以有肺热和胃热的时候，你看糖尿病患者他有胃热啊，所以糖尿病患者用我们大夫咱用生石膏。那我们肺的咳嗽有肺热，咳嗽就有炎症嘛，有热了，我们生石膏也清肺热。那这里啊，生石膏清泻肺热，同时也能生津。配合麻黄的作用是什么？配合麻黄，它既呢开宣肺气啊，开宣肺气能把毛孔打开啊，让这个邪气外出，同时呢也能清泻肺热。毛孔不开的话，肺气不下行。这个道理是啥道理呢？就像我们大家过去见到老茶壶的都有印象，你看茶壶盖上一定有一小孔，如果你把这个孔给它堵上，你茶壶就倒不出水来。我们这个肺的也一样，如果肺气下行的话呢，这个肺里的津液下行，那么一定是什么？毛孔得打开，毛孔不打开的话，肺气不下行，越不下行它就积热，形成热。所以呢，麻黄开宣肺气啊，散表邪；生石膏呢，清泻肺热还生津。而杏仁呢，主要是养肺津液，养津液。我们咳嗽干咳，嗓子特别疼的时候，一般用杏仁，它主要是养津啊，养肺津液，然后降肺气的。然后炙甘草呢，益气和中啊，和生石膏配合呢，还能生津止渴。然后葶苈子啊和全瓜露在这里的主要作用是葶苈子在有咳嗽时候比较喘的一个比较严重，尤其咳嗽时间比较长，1个月半个月了，那你加上葶苈子和全瓜露啊，效果比较好啊，祛痰，同时降肺气啊，泻肺平喘。如果嗓子干在于什么？在于这个热伤阴啊，热会伤阴。那么伤阴的同时呢，导致嗓子经常干。那么加芦根和知母啊，知母呢养阴生热，芦根呢养阴的同时呢还不助邪，它这个东西比较清爽啊，芦根芦苇的根儿。那么很多人怕冷啊，怕冷有的有微汗，有的没汗，这个怕冷说明还有表邪啊，说明早期的感冒的表邪没有清除
同时有理热，同时还有表邪，怎么办？我们加清表邪的，所以金芥30，淡豆豉24。所以感冒软胶囊还有清热感冒颗粒的时候，它里头都含有金芥。金芥这个东西大点量也无所谓，说我加45克、60克行不行？也行啊，效果其实更好。有的药店药师可能不敢加，但我记得我有一次上安徽去的时候，我点了一个菜啊，一个朋友帮着点的，我吃了一口，感觉鼻子冒气儿啊，身上都冒气儿。我说这是什么菜呀？结果当地安徽人的口音，他说金芥吧，他的口音我还听不出来。很长时间我才明白是金芥，就说炒了一盘菜，那一碗菜可不是30克了，我估计400克都有了。所以呢，金芥都被炒菜吃了啊，这为解表的啊，量大点无所谓啊。那么金芥、淡豆豉啊加一起，本身具有解表的作用啊，解表除烦、散瘀热。如果痰量比较大，加川贝母还有黄芩啊，清热消痰。如果便秘，加紫菀，紫菀本身有止咳啊、降肺气的作用，量比较大的话呢，就是具有通便作用。因为肺与大肠相表里，你便秘的话是大肠不通了啊，那么它与肺相表里，如果肺气降肺气量比较大，就能冲撞大肠啊，所以紫菀加90对年老体弱啊、肺气不足的这种造成的便秘效果很好。说这个我们感冒造成的那种咳嗽，说我们肺气不宣降，有热。那么说明同时不宣降，肺气也弱，肺气弱不下行，导致大肠便秘不通。你这时候用大黄、用枳实都不恰当啊，用紫菀通这个便秘是最好的。不仅90克、100克也没问题啊。为了有了这个方子，你冬天感冒啊，或者现在你感冒了咳嗽啊，你就可以高枕无忧了。如果是小孩子的话呢，比如说6、7岁、5、6岁的，可以喝这个的1/4量啊，1/4量。再大点呢，8、9岁呢，可以喝1/3的量。你熬出来以后，山药变这个成人的剂量一袋一袋呢，可以给他取其中一部分给孩子喝啊，量少点没问题，频次可以多点，可以2小时就喝一次，他的咳嗽绝对会见效的。今天我们请的话题是三思而后行。我有个朋友啊，有一次跟我诉苦，说什么呢？他说跟你说个心事。啥心事呢？就是他女儿18岁了，很漂亮，结果有一天发现出问题了。什么问题呢？他发现他女儿是同性恋啊。我说同性恋也合理了。他说那合理了，发生在自己家也接受不了啊，都不敢跟孩子的爷爷说，他也特别自责。我说这个他同性恋和你有什么关系？为什么要自责呢？他说有关系啊，估计是我和他妈妈教育的结果。他说我俩教育有点偏激，有点极端。我说怎么这么说呢？他说我女儿啊，进入青春期以后啊，人长得特别漂亮。那我和他妈妈呢，就比较担心女儿早恋啊，担心她谈恋爱，因为女儿一旦恋爱，她接触男生以后，我们怕我们女儿吃亏。说毕竟恋爱中女孩啊，总要被男人占便宜，所以呢，我和他妈妈就总是看着我女儿，看着比较严。只要学校或者他参加什么活动，总有男生的，我和他妈妈就如临大敌呀，坚决跟着啊，坚决看管住。平时同学过生日，只要有男生参加，基本我们都是看管住我们女儿啊，不让去啊，或者是去呢，我们也跟着啊，不远处看管着。所以只要是女生之间的聚会和来往，我们就放心啊，你可以参加。那后来就发现我女儿和其中一个女生关系比较好，那好到了不正常的地步。那我们通过我和她妈妈仔细观察，发现，哎呀，确实同性恋了。所以呢，孩子的同性恋估计是被我和他妈妈给逼出来的，因此我们很自责。我就说呀，我说到了青春期喜欢异性是很正常的发育，你们可以正确引导，不要盲目的粗暴的干涉。我说我现在做个推导，如果让你选择，你女儿和一个男生谈恋爱了，甚至关系都非常亲密了，另一个选择是呢和一个女生谈恋爱，那么你愿意接受哪一个？啊，这个朋友毫不犹豫的回答，当然是能接受和男生谈恋爱的。还有一个朋友啊，他家里是男孩啊，这个男孩学习特别好啊，自己考上了重点高中。但这男孩呢，这阳光，喜欢动啊，
喜欢运动，所以非要参加这个篮球队。这个篮球队呢还经常参加比赛。他妈妈呢就认为这个篮球不是正业啊，毕竟你这身高也不够，你打这个篮球将来也不能成为你的工作，你别耽误学习呀。现在学习这么重，你还要考大学呢，你多报2个补习班多好啊！你何必参加这个放学你就参加篮球队训练呢？后来男孩呢放弃篮球队了，又想玩滑板。妈妈认为呢这滑板你这挺危险的，另外呢玩滑板也参加过这个训练班学滑板，完也耽误学习，结果也不让。结果他儿子这个生活就是学习回家写作业，然后补习班。孩子呢时间长以后呢，突然也没有别的爱好了，就慢慢的产生厌学情绪了。终于有一天啊，学校要求这男生都理短发嘛，这男孩不想理着头发，和老师产生冲突，就以这个为借口坚决不上学。实际上不是理发的问题，而是他对学校这种枯燥的学习补习班这种模式啊厌烦了，没有任何课外的娱乐，导致男孩特别郁闷，我估计有点抑郁了，坚决就不上学，然后自己办理退学。重点高中考上去以后自己退学了，然后天天在家玩游戏啊，你天往老子来说也不好使了，现在也不学习了。结果我就问这个孩子妈妈，我说如果当初你让他参加学校篮球队和滑板，让他在玩中释放了自己的能量，那么他可能去好好上学了。我说你会接受这个结果吗？他妈妈说当然愿意接受了，但这一切不可重来了。其实在没有发生最坏的结果前，人们往往不愿意接受一个本来很合理的结果。女孩接触男生是很合理的结果，男孩玩篮球也是个很合理的结果，但是我们往往因为自己的爱和期待，给身边的人施加了一个不合理的诉求，从而导致事情向另一个极端发展下去。说到这儿呢，我想起我曾经好奇过一件事儿，什么事儿呢？就是我们历史上有2个皇帝，一个是刘邦一个是朱元璋一个创造了汉朝，一个创造了明朝。说为什么刘邦的身边和朱元璋的身边那么多人才呢？你看刘邦的身边张良、韩信、陈平、萧何，朱元璋呢常遇春徐达蓝玉等等这些人才，为什么这么多呢？而且朱元璋的这个人才呢，基本开国大将都是他的把兄弟，他咋那么巧呢？怎么他身边的把兄弟全是人才呢？这2个普通的皇帝都是平凡的出身，怎么身边聚集了那么多人才呢？其实不是他俩身边人才多，而是他俩一定是个伯乐，发现并培养了身边的人才为自己所用。上面那2个孩子也一样，其实2个孩子都不错，只不过是这2个父母用自己的爱和期待扭曲了孩子的正常诉求就是说他俩不一定是个很好的伯乐，不会发现并培养人才。其实我们的孩子和身边的很多人可能都是人才，只不过千里马常有，而伯乐不常有。因为我们不是伯乐，所以明明一个很好的孩子或者是人才，就被我们不合理的期望和要求给埋没了。所以呢，当你自己不够优秀，你在教育下一代的时候，请你一定三思而后行。